天生我材准备什么？准备了一段舞蹈。来，掌声。亮丽的画出来了，我觉得对，这个是我定义中的这样后人的一个形象。不，我怎么觉得库尔特口水都下来了？不是啊，我就发现啊，就是说他一跳舞之后，他那种感觉、那种窒息一下就迸发出来了。我们看到了他在刚开始的第一轮表达的时候，其实他是非常不自信的，但是当他在舞台上他的舞蹈一起来之后，他那个自信的那个范儿起来了，所以我就觉得是说他是很有潜力的，所以我的眼睛的确亮了。这个只能说明他的舞蹈跳起来比较专业。他还有一个才艺展示是非你莫属50周年历经沧桑纪念图。哎呀，做的还挺好的。因为最近那个变老的软件比较火嘛，然后我就给非你莫属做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变老海报，然后这个是哎呀头发，哎呀那脖子看得下去啊，那脖子你还真别说，还挺帅的，这老这很像大文豪啊，我觉得。不是，为什么我中间是没头发的呢？50年后的你，50年后为什么他们有我没头发呢？这是人工智能算出来的，你就别追究了。我这是我吗？对呀、啊。你估计60岁又拉了一次皮。我觉得这张最传神，这张我很喜欢。这张是最有味道的。对对。哎，你们看着这个东西笑，我怎么看着有点流泪的感觉？哎，我觉得这个比现在的他要更加有内涵。来来，下一个，这是贺东东是吧？不老的容颜。对对对。我总觉得像有点像赵忠祥。出来这张照片特别慈祥啊，这个特别慈祥。来，徐磊，面对着50年后的自己，也就80多岁，想说什么？就别穿这衣服了，太累了。别然后轮椅最好再舒服一点，不要是木头。不是轮椅，那是椅子。挺像的嘛。他已经有代入感。你50年之后想坐轮椅是吧？我估计50年以后我有资格坐轮椅就不错了。对对对，你现在就有资格坐轮椅。来，往前倒一张。50年之后的自己，我希望不是黑发了，应该是一头银发，然后依然涂着很红很红的口红。50年后的你一定不是白头发或者是灰头发，你知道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这种臭美的人一定会染的，你肯定忍受不了自己是灰白头发的。哎，有道理啊。来，往前再倒一个。来，李好阳，好好检讨50年后的自己。老李啊，希望你老了以后呢，第一觉得这辈子没有白活。第二呢，对所有伤害你的人多说点道歉。好，接受你的道歉。来，张萌。我希望50年后的我依旧很坚定，依旧很保有对于事业的热爱。楚老师也说一下吧。你们刚才4个人的话总结在一起就是人之将死，其言也善。我要对我说的就是，我就特别好奇50年之后非你莫属还在不在。如果非你莫属还在的话，那真是一个传奇。来，用掌声告诉涂老师在不在。好，非常感谢你送了这样的一个期望，或者是50年后自己对于自己的一种希望和表达。我觉得这是在天生我有才当中最有意义的一次。是的，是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他的社交数据解读了。康欣媛是一个梦想般行动家而又富有创造力的女孩子，和康欣媛最不匹配的是松鼠恋爱一对一创始人厉浩洋。厉浩洋是一个追求细节且完美的人，你们的共同爱好也不一样，在一起工作恐怕有些招架不住哟。第二轮选择徐火磊。还有4盏灯。